讲告，题目书是中华团福会退休的传教师伊要讲的第8点，敬重关心，纪念敬重关心。请咱同心来祈祷。主啊，天父，感谢你，我会当有机会伫遮，三位来伫上帝你的面前，你来听上帝你的话。愿你的圣神运行伫阮的中间，你由我哋罗卜的嘴，就是上帝你真理的出口。我无论要讲的、要听的，拢会当边边对上帝你的话来得到勉励。祈祷感谢奉耶稣名来求，阿免。各位亲爱姊妹，大家平安。将时也借这个机会，大声甲大家讲，圣诞恭喜！真欢喜，嘛淡薄仔惊吓的心，伫咱的头前，只甲咱来做伙敬拜。我会讲惊吓，实在是毋是无道理的。因为当咱队牧师伫要离开的前，迄时我还伫新咧教会咧牧会，又打电话互我请我是毋是来考虑来咱的教会牧会安尼？我惊一条，我想讲会使，咱队牧师无论伫讲道、伫训练、伫组织、伫推行事工，会使讲是这牧者内面的模范生啦吼，逐项拢用。我著接伫迄后壁，你牧会安怎？迄比咧到底，安足无好诶安尼吼。所以我就甲拒绝。所以咱是真无缘诶牧师甲会友啦吼。我若迄个时阵好大胆甲答应落时，检查着情形拢无共款吼。毋过这是假设伊迄款诶吼，无定我答应嘛无一定会来啦吼。这是一个假设安尼来讲咱，所以讲我用小可条件诶心情来徛伫咱头前。但是我嘛真欢喜，会当徛伫咱遮，我完全拢无想到的。其实，早伫20多年前，我捌逐礼拜徛伫遮讲道，恁知影无？真侪人拢毋知影，因为桃园教会建堂，后来我受桃园教会聘请，因讲你都新咧教会起了有经验阮只桃园伫建堂吼，需要有一个有经验的牧者来甲阮做伙起礼拜堂。迄个时阵吼，我毋知讲因欠遐侪钱欠6、7千万，欠几亿咧安尼吼，我好大胆就来安尼。迄个时阵建堂期间，足感谢咱家人教会，欢喜将咱礼拜堂伫下晡时借阮来使用。所以我逐礼拜拢徛伫遮，礼拜下晡伫遮，是敢查讲听众做礼拜是。桃园教会迄批人安尼啦吼，所以我后来伫遮，差不多食半年久的款，逐礼拜伫遮来做礼拜。对不起，我来啉茶者。可能是伤久无讲道迄款吼，所以在脑用了较凶一点。所以真感谢上帝。虽然是安尼，我感觉伫桃园教会、伫桃园的迄个经验，互我留下足侪足水甜蜜的回忆，就是和家人教会有真好的事工的配合。头一项就是双联大学，本来我伫新的教会时就已经创双联大学所以伫遮假使讲若建堂好势了后，就要来推行双联大学，嘛去总会申请摕去表啥，逐项拢准备好势后来咱家人教会讲伫要来办，我咧想讲，共一个都市遮尔近，无需要用2庭吼的迄个人力物力，所以我就无去办双联大学，互阮的会友，若爱参加的人拢做你来，你做叫厝边隔壁来安尼。所以，阮毋免去请老师，毋免去办行政，毋免招生，毋免再舞遐侪项的遮杂事，就会当来享受
咱上个大家好处，安尼有好无？当然是足好诶，安尼，所以合作较真快乐。啊，阮有真侪会友嘛，伫遮得到真好诶造就甲帮衬，这是头一项真好诶通好感谢诶事。第二项就是，迄个时阵，得胜者诶工作者来找我，我希望会当伫咱桃园地区来推行得胜者诶工作，所以我就含迄个李先生啊，甲凯琳是吧？吼啊，做伙到伫桃园国中去找校长、教务长啊，甲训导长啊，甲因讲咱要做得胜者诶即个计划。阮心内是一直咧祈祷，啊嘛一方面真惊讲伊会拒绝，因为学校要接受教会团体入去是无简单的事，无拍算，算是大家做工，上帝有听咱的祈祷。迄个校长甲教务长因安怎足欢迎的，一口答应，拢无第二句讲安尼好，阮欢迎你来。啊，阮一年有44班，拢互恁做。哦，我听着头壳拢大粒起来安尼，因为咱拢知影得胜者，若每一班落来上少爱2个，吼，2个，所以若44班落来8到10个人，啊，搁一寡优美的，大概100几个同工才有可能。哪有遐尼济？全教会都是无可能的代志。加在，咱教咱教会安怎也全力来合作。咱比如2间教会。2间教会将这个桃园国中的得胜者的工作，甲伊接落来，2边拢尽量来招这招兵买马，找这老师啊，伫遐来训练啊了，咱去做得胜者的工作。咱无法度做遐济，所以咱将44班分做2个学期，上学期1班到22班，过来23班到44班是下学期去做安尼，按伫遐。2年教会来做，特别咱教会佫派一位专任的干事，哦，伫遐做伙来协助。所以咱迄个课程的训练啊，伫遐彩排啊，甲去做推行了不止好势，吼，这是真感谢的一件事。我感觉到即摆佫足好的一个会议，嘛通过啊，桃园教会无做相同事，阮怎会当发展过另外一个事工？啊，我即摆嘛还讲。真纪念的，迄个时代对县政府去申请叫做独居老人的迄个送餐的时间，每中昼甲暗顿拢送便当去互因，迄个坚持做2年，无论好天，无论落雨，无论风台，无论过年，拢来继续送便当去安尼。啊，伫遐送2年久，啊嘛是动员50-60个人，吼，啊伫遐分做几个组，啊来安尼送便当，吼，啊大家人分配，你是135，我是246，我是拜2，我是拜几安尼，啊伫遐来做这个。结果，互遐送餐老人讲啊，真感谢恁，吼，就讲阮的囝嘛无法度安尼逐顿烧的安尼，我讲嘛，这嘛通过这个阮无做相连时间，比如会当去做老人送餐，感觉。做了足有意义的一项事，我才有这个也搁一摆来感谢咱的教园教会真好的协助，互我伫桃园6年的牧会期间，有真侪真水、真甜蜜、真快乐的回忆。今仔日受总会车派，伫遮来向咱教园教会请安，相信要甲咱说多谢。因为伫过去的1年，咱教园教会奉献5万外块来帮衬伫传统会的事工的领域。5万外块是咱新的中会第1名，咱奉献上界济。我甲看咱伊的整个的奉献表，全台湾超过5万块的教会无10间，9间了尔。咱是内面的一间，所以咱是全台湾嘛已经足好的安尼吼，所以伫遮甲大家说多谢，谢谢。
恁的支持，阮拢点滴在心头，有感受到，通过团委会的照顾，我嘛是也受稳定的内面的一个吼。我牧师娘，阮一个月会当领1万块的迄个安养金，若是内面有一个人大生离鬼的时，就剩6000块吼。听讲即马这安养金愈来愈无够所以有可能以后会变做剩8000块、甲4000块安尼，因遮尔因的钱，迄个人愈来愈济，钱愈来愈少所以有可能会做这变动但是无论济少拢是咱的会友大家关心，所以借这个机会，搁一摆大家来说多谢。拄则咱所读的2位的圣经，以赛亚书第52章第7节来讲，迄个报佳音、传平安、报好信、传救恩的，对世人讲，你的上帝做王啦。这人的骹像山顶到遐水，咱一般用国语讲就是佳美角中，这报传福音、报好消息，这人因上耶路撒冷，就上帝锡安山，伊的骹也是真水。咱逐个人拢真爱得到人的学乐，咱甲人教会的圣乐队赞，咱的三福做得足好，咱的小组训练也非常好，对伫即个分组对伫传福音对伫造就对外的关系关怀，咱每一项都做足好势，特别伫在妇女咱家己有一个社会伫遐妇女的事工，咱嘛拢有做第一线伫遐来甲因关心、甲因照顾，实在各方面咱做得足好，这是主所欢喜、所纪念的。伫路加福音伫马可福音第14章，也有记载一个妇人人伊伫耶稣我个这迄个晚宴的时，伫遐摕一盘极贵气的真哪的香油，也将玉盘弄破来抹耶稣。内面有一寡学生，伊就批评，讲哪有需要安尼做？若要抹安尼就倒出来，安尼抹无安尼就好咱就要甲弄破，安尼毋是足浪费的。这个油值你30两银迄就是迄个时阵的工人一年的工钱。遐尼贵重的物件，敢抹伫耶稣一个人的身上，伤过浪费。咱摕去真个送向人，毋知要帮衬偌济人。这是学生中有人伫甲批评，但是主耶稣来讲，毋通甲即个妇人人，毋通伫遐伫甲挑难。毋通伫咧甲批评，毋通伫遐甲，互伊伫遐感觉真难堪。因为耶稣知，即个妇人人的用意，讲是为了我埋葬来做的。而且耶稣佫说了安尼讲，讲伊所做是一件真水的代志，是一件美事。以后福音无论传到什么所在，拢要讲起这个妇人人所做来做做纪念。各位亲爱的姊妹，咱一生的中间，无论你做什么，咱来当得到主耶稣安尼甲你讲，哇！可无说你所做实在是一件足水的代志。后摆我拢要定来用你做例来讲互别人听。你想看，咱会感觉安怎？足公平的，咱的主欢喜咱所做。今日咱嘛看见以赛亚书伫遮所咧描写，迄个传福音的人、传好消息的人，因所做的，就是传播咱的上帝是王，咱的主伊讲话，耶稣是主。即款好消息的人，
伊的骹只是河顶的水，借着即个退休同到遮的纪念主日，咱伫遮，咱需要搁一摆来孝念遮的牧者因加美的骹只。我记得我伫新咧教会牧会时，我拄到头一项嘅代志，就是阮过去的老牧师曾生无牧师过身去，伊食到90几岁来过身去，所以中会就决定讲要用中会葬来甲安来做伊的埋葬。啊，迄个时阵我伫咧新咧教会，大概我还未40岁。啊，拄着这大场面呢，伊啊一个贴啊出去，转来讲，复兴出去转来讲，超过1000个人。新咧教会迄个时阵，礼拜堂差不多有150个人安定。啊，1000个人要安怎？光因大爆片，光因创啥个？遐筹备讲真复杂。过迄个时阵，还佫流行一项代志，就是中会总所以来创一个官达，还佫棺木吼，棺木放入来，啊，就顶悬落来，咱就覆盖国旗安尼。啊，迄个官达嘛，爱我去设计，嘛爱去创，所以我就去城隍庙的对面，人迄伫做心灵，迄伫绣花迄款迄样，哇，碰绣甲安尼有碰起来，哪会碰来哪会足水的安尼，啊，顶悬就写佳美角钟，木泽典范安尼，啊，去啊来做覆盖伊的迄个棺木，一个。各位听姊妹，咱伫这时阵来孝念真济这牧者，因是足水的骹只。曾生无牧师，伊的名叫做曾阿狗，名叫做阿狗，但是伊做足水的工作。伊是咧教会拢总牧会，大概拢总24年。啊，伊的教会虽然无大，不过边仔拢种菜，伫饲猪，创啥货？因有真济原住民，因拢也是。较庄卡的教会的中级，拢会受训练来带入新的教会，啊，这曾牧师就去啊，互因食，家己饲猪，家己种菜，也互因食。所以到即马，真济迄五方尖招遐原住民的教会，迄教会开始者是啥人？是曾生无牧师，所以真孝念伊做真好的工作。伊的囝内面有一位叫曾经庄金神牧师，曾经迄牧师吼，也有继续伊的脚业。咱伫即个时阵，刚才咱买当孝念啊，黄书明牧师，哦，黄如胜长老的哥哥，啊，我甲伊直接，迄个时阵伊伫埔边教迄个牧会，虽然比我较年长，但做人足谦卑、足随和、足好势。一世人伫遐行主的路，刚才咱伫即时阵嘛，咱孝念咱的教会咱地方牧师。我甲伊熟悉差不多将近40年久，是我上届钦佩的一位牧师。啊，迄个阵，阮伫新人伊毕业的时，有咧讲，伊做牧师，拢爱找3个朋友，最少爱有3个朋友，一个比你较年长的牧师。一个甲你同辈牧师，一个评你少年的牧师，啊，这样代志我有做，吼、啊，迄位比我较年长，比我加5、6岁，即位单队的牧师是我，吼、敬重我咯。你学伊，偷你甲学步，吼、啊学袂起来，但是乒乓我学了袂歹，吼、我甲伊拍了袂歹安尼，吼、我袂输伊安尼，吼。伊伫咱的教会做足好的工作，对草丛的时代。也来开拓，啊！伫遐来开拓做对事工，也来训练，来伫遐来三好，啊！伫遐引带足侪人来信主，啊！伫遐互咱的中级也做真好的训练，无论是三好，无论是辅助社，迄个时阵教会若要推行什么款的训练工作，是爱来教人教会，甚至毋免单独有牧师讲，伊的中级来讲足好势啊！吼！啊！伫遐来听，伫遐来受造就，互咱的教会。也拍真好的基础，我哋教会无论伫各方面，拢当伫遐来真实、真好来发展。
所以检查咱礼拜堂，毋是中华上大间的，但是咱的事工是做到上该好的一间教会。所以，请迦南人，你们以迦南人为荣，好不好？好。啊，继续这真优良的传统，甲发挥了，大家人来发展你的文书，大家人文书拢无共款，但是咱若欢喜将咱家己福主来用的时，五块一个囡仔的5块变2尾鱼安怎？会当互5000个人食饱肚吹。咱每一个人来将你家己交伫主的手里，互主来用的时，一定来发挥大的功用，互咱家人教会会当诚水。毋若是咧中华的模范，嘛全台湾、全世界教会一个真好、一个通学习的对象。当第二点，咱毋干那伫即个时阵来纪念这退休的同胞者，咱常时咱嘛会记哩，咱来敬重这退休同胞者。啥咱都要纪念，咱就要因为因做真真好的工作，当因已经检查年岁限制，讲65岁才退休，70岁爱强制退休，因已经退休啊。但其实这人因是无伫固定一间教会里牧会，真侪人因继续伫做遐个事工，因不过是换一个跑道，继续伫做事工。我举一个例，就是台南新人医一个杨守德牧师，伊台南新人医退休了，伊囝住伫永和，所以就来住伫永和的所在。但是伊身躯要用，所以就行伫香河地区，伊也来探访。伊是家户户拢入去探访，同志问，伫若看入去客厅内面，若无采新名的，就甲伊讲。若采新名，换过另外一套甲伊讲，后来就设立这个香河教会，真是足好的典范。伊刚探访，就会当引带人来归主，互遐失迷幽魂，搁一摆有一个敬拜的所在，来诚做上帝真好的百姓来宣扬福音。还佫有真济，就讲这个李培业牧师，也是洪文柔牧师，因拢伫南部做真好的工作。当因退休了，继续会当伫无共款的教会伫遐来服侍。洪文柔牧师我有拄着伊讲，2年去一间教会，甲走，训练好势了，伊就教法几2年了尔。甲做好势了，伊就搁换一间教会，搁继续去帮咱。所以上帝讲，互我身躯这样，我退休了，即摆已经几啊间教会啊，4、5间教会去甲因帮咱，互这教会当得到第一流的遐牧者的训练，栽培造就，非常的好。嘛有的牧师因退休了去做义工，像吴茂成牧师，伫台南，伫迄个台北的南门教会退休了，伊转去马街病院做义工。伊有当时也是135，当时26，差不多有阵逐工拢出现。若是有牧者，伊就反正去业务部去行者，人来讲，某牧师伫倒位，某牧师伫倒位，某牧师娘伫倒位，某长老伫倒位，就行去顺遮去替伊祈祷，甲伊加油。伊的迄个人际关系足快的，所以天南地北拢人讲甲真好势。我会知影，就因为我的妈妈。迄段时间嘛住院，我先牧师差不多拢会来看，伫遐就讲足济古早代志了，佫替伊祈祷，我妈妈感觉得到足大的鼓励。这人因虽然是做退休，但伊继续会当伫遐来做工，会当伫遐来用光敬拜上帝。所以刚才咱伫这时阵，会当看见诗篇伫遮。92篇的第14节、第15节，这人虽然已经年老，但是咱就树啊共款，伊的迄个树叶，还佫会当茂盛，还佫会当有迄个叶，会当果子也结实出来，来证明上帝的公义，上帝伊是世世的上帝。例如像即个，咱这退休牧师因虽然是到年老，
但是伊无改变遐个过去上帝伫马其顿的呼召，伊继续去做主的工作。所以咱爱急我，来特别用听心、用真来敬重伊。所以我伫遐呼吁咱大家，那有当时啊，咱教会检在伫特别的时间，当邀请当地牧师，你倒来甲阮看看咧。我要嫁查某囝，我要娶新妇啊，我要创啥货啊？伫遐邀请伊来，我是也足欢喜。啊无敲一电话手机啊，甲录者嘛无要紧。讲你即摆创啥？有你钓鱼啊无？啊无顺利安怎？咱当该开讲，我想也足欢喜。啊是借着即个机会，赶紧买一个圣诞卡片，甲寄去。我借着圣诞卡片拢放伫客厅上界显面的所在，放在遐，伫遐看一年。到第2年我才收起，我足欢喜的。伫这退休生活了后，有人咧关心表达，实是非常欢喜。啊，我搬来退休搬来平镇，已经满2年啊，满2年啊。啊，1个月前，同教会少年团契因讲。阮来恁兜做家庭礼拜会使个，我讲当然欢迎啊，伊家庭因就来。啊，伫遐其实是真简单礼拜，伊过来我助理，啊了简单的礼拜了，啊就甲开讲。内面有人咧讲伊讲啊，伊20多年前有一个会友，啊伊本来是真大间公司的主管，啊因为业务的变化了。啊，伊就伫遐来离职，啊，伊搬转去因太太的娘家，迄是咧真庄骹，啊，伫溪堤仔边仔的一间农舍三合院，啊，伊全家拢搬转迄个所在，啊，伊过年的时，伊讲少年过年的时，我也无顺利去甲看，啊，佫掠一只鸡去互伊，所以哦。因迄暝你食鸡，你食年夜饭的时，伊感觉甲流目屎。伊讲伊将这样事伫遐来讲起，吼，啊伫遐，吼讲起，迄就是伊得到一个上好的礼物，吼，啊，阮去甲伫迄个真需要的时，有人伫遐甲关心。各位亲爱姊妹，我伫遮咧讲即个，你要讲起什么话？咱即摆伫迎子大抗节，咱讲这博士对当看见有星，啊就伫遐来敲找这新出世的王，啊看了后就送礼物，有黄金，有乳香，有木药。所以咱一般来讲，博士几个3个，啊有迄个文学家。写一个故事，讲第4个博士，伊主张讲有第4个博士，啊因大家组织约好势，讲要做伙去看迄个新出世的王。毋过这个第4个博士，伊拄好要出发的时，啊拄着有迄个艰苦人，啊所以啊，就甲帮赞。过来，啊佫有拄着另外一个，佫甲帮赞，啊结果，这个第4个博士就对无着阵，所以圣经内面你写讲当这博士。去见咯，到伯利恒，啊，伫遐来见耶稣，啊，伫遐献上礼物。但这第4个对无着，啊，伊一路安尼一直延宕，一直延宕，啊，伫遐一直到耶稣等于12个时，伊才来到耶路撒冷。伫遐讲啊，这位犹太人的王已经等于12个顶啊，顶管像犹太人的王，伊伫遐对耶稣讲，讲主啊，真歹势。啊，我实在是30多年前就来找你，啊，我找拢无咧吼，啊，拢一直耽误去安尼，吼，真歹势。吼，啊嘛，要互你的礼物嘛拢已经用了，所以嘛无通送礼物互你。我主要所甲伊回答讲，我枵的时你互我食，我喙焦的时你互我啉，我破病的时你来看我，无啥通穿的时你互我穿。我关于干的时，你看我，你做这个事，伫至于是一个安怎
就是做伫我的心情。这是第4个牧师的故事。捌听过人，请举手一下。好，表示牧师毋是乌白讲的，确实有这个回事。哈，有人安尼来描写。我这写得足好，将耶稣的教示来应用伫即个文学的顶面来发展出来，这是真水的故事。今日刻在龙家的经书第5章12节到13节，来讲起，遐治理恁，来管教恁，遮个牧者，检查伊伫咱中间真好的模范，真好的教示，对伫教会的发展，对信徒的造就有真好的贡献。当遮个传教者，因伫年老的时，伊需要特别的关心甲注意。我捌受派到伫淡水的德位啊，去关心詹秀凤牧师。这詹秀凤牧师伫咱新中会，因为伊是一个女传道，迄个古早迄个女的传道。要做牧师是真无容易。伊拢伫个较细间的教会，但上头间就是大甲教会，捌伫大甲湾里伫遐牧会。伊无结婚，所以嘛无惊儿。到伫伊7、8、10岁时，人拢无伊的消息。后来才知影伊原来是住伫救济院内底仁济院。因为破当兵，所以救济院甲送到伫马街来。一个查，才知影哇，这是咱的退休的牧师。所以我甲安排，互伊住伫迄个德位遐一个迄个海洋的中心伫迄个所在。咱中会才知影即个消息了，这古早咱的牧师即马去伫迄个所在，怎派我去甲看。去看时实在是。我毋知影要怎甲伊讲话，加载伊嘛是湾里人，所以我叫伊阿姑安尼吼，我叫伊秀凤姑啊，就甲伊讲起阮爸爸的代志安尼，伊甲阮爸爸足熟的，所以加载安尼种讲不即个话吼，了后，甲伊做伙吟圣诗275首，做伙背诗篇23篇，伊拢晓足清楚的，是干人袂叮当安尼来尔，头脑足清楚。一位退休的牧师沦落到安尼的时，实在是足，咱感觉足袂真心的，足毋甘的。所以以后咱就设立这个传道会的制度出来，伊遐爱去关心这退休传教者，咱用传教者本身一个月写礼提出，教会佫换一个月写礼来交出，来帮助一寡遐较弱小的教会。以外，咱还佫设立这个纪念组织。请各教会伫遐来尽力来协助，佫有咱的平安基金会、平安园有一寡基金，若有盈余，若破日，会当安尼来帮助这传教者。到目前为止，咱这一年大概差不多约有30个牧师会退休。目前咱拢总伫关心的是500几户，574户。574户内面，富健全的是248户，到250户左右。若是剩老一个是212位，212户，用200户来算。佫有其他一寡年资较无够的，伊会当打折互伊，安尼嘛佫有114户，用100户来算。所以安尼佫有500几户，需要逐个月。来寄安养金，伫遐圣诞节是年节的1年3节，佫有迄一丝的迄个过节的即个祝贺金，所以这个对伫传道会来讲是一笔真大的数目。即摆有伫精算，我听讲即摆安养金愈来愈无够，所以按讲原来1万块的要减做8000块，若是本来单身的是6000块。要减做4000块安尼来发放安尼，无咱就无迄个无遐济的金额。讲到这，我感觉足歹势，
毋是为了我家己，是为了上帝的萝卜。我来甲咱大家拜托，请来关心这项事，互咱这体育参考者，因会当伫遐安心来过因的生活。当有真侪人伫关心我，讲当你即马啥物款，我来报告，简单来报告我的近况，互大家来关心我。以前我伫得胜者做真侪好当工的这人，知影我即马是安怎。感谢上帝，我哪亲像这家己，伊讲我40年前安怎，我即马85岁啊，我嘛还阁安怎，遐尼勇。感谢上帝，因为我有膀胱癌、甲胃癌，所以我知影我的身躯内面。有迄个癌的症，迄个困伫内底，所以我真注重我的运动，希望会当通过运动，我的体力会较好咧。我体力若较好的时，我免疫力较强的时安怎，伊就补袂无法度补出来安尼，所以我大概即马，若好天的时，我会出去骑脚踏车，对平镇、中立，骑到埔心。对埔心过高速公路，再对遐骑倒转来，安尼差不多15公里左右。我路线拢乌白丛，若有巷仔我就行是有路我就甲软安尼。变做迄早起迄2点钟是我真快乐的时间。伫遐认识中立，认识中立安尼。有即个今仔日行金陵路，明仔载行中丰路，一条路安尼，我定定看地图，了后我就出去安尼说，这是。若好天的时，我会骑脚踏车。另外，我每一日有游泳，游泳，我已经游25年啊。我会记得邱英新嘛，足爱游水的，今日来无看到伊，我捌伫游泳池拄着伊。我即项无算量，一工上少拢游1000公尺。若迄个游泳池跑道无啥人。我就游2000公尺，有一摆早起来去一摆，尾仔嘛搁去一摆，所以我迄日就游4000公尺。有当时迄个大游泳池50公尺迄个，若是拢无啥人的时，我就真欢喜就游。游到袂气去，我嘛捌游3000公尺。最高的纪录是一摆会当游3300公尺，迄是我最高的纪录。一次。我超。25分钟到30分钟会当游1000公尺，所以呢，超70分钟我会当游3000公尺。这是目前我的实力。还佫一项就是我会拍乒乓，所以我即摆1、3、5拢继续咧拍乒乓，从9点拍到12点安尼，所以体力算是很好。另外就是我有其他的教会需要，我就去讲道。所以大概顶2年新丰教会。佫德北的迄个台语堂才10通的人做礼拜，才10号的人做礼拜尔。佫广福教会，佫台北的中央教会，我有当时也会拢受邀请去讲道，所以一个月安尼，差不多2、3摆安尼会当出。感谢上帝，广福教会中央教会甲新丰教会，即摆拢已经请。专任的传教者，这已经对伫原来惊毋敢踏出，但是嘛拢已经有信心嘛，伫遐来做。我相信这教会会更加发展。互我真意外的一项代志就是，中立教会的少年大学，讲请我去教因凹纸、凹折纸，毋是请我，伊讲会讲道的，会讲圣经，会讲信仰、人生哲理的遮个信仰与人生遮个真济，毋过会晓凹纸的，折纸的，因找无所以就请我去遐甲因教，这是我一个作品孔雀，即礼拜拜3我伫要伫中立教会少年大学教，你若有趣味的人会使来学，拜3的10点，拜3的10点。会当凹孔雀安尼即个老人感觉足趣味的凹的，转去当骗孙仔，讲一只猪互你，一只鹿仔互你，长颈鹿，一只大象互你，
一只兔子互你，一只小鸟互你，一只金鱼互你，拢会当伫遐来做。到即摆真期待教20几款无共款的动物作品安尼吼，所以遮个老人嘛学法足欢喜的，只是我完全拢无想到的吼，上帝特别安排会当伫遐，互我会当虽然伊退休了，还佫会当有路用吼，所以感谢上帝伊要佫用我的才能，会当若是有倒位需要，我就欢喜伫遐来协助。愿咱每一个人也拢有伫即个圣诞节的时。会当将上好的礼物来送主耶稣，咱会当来关心、来纪念、来敬重这退休同学者，互因会当所做的工作，有咱遮的诚多一个后继者继续来努力打拼，互上帝国会愈来愈宽，福音传遍咱全台湾，互得救的人会当愈来愈多，咱同心来祈祷。在先要感谢你的听堂，伫即个退休同学者会纪念主日的时，互阮有机会会当伫遮对退休同学者来表达阮的关心甲阮的敬意。愿主你帮赞，互全台湾有更较侪的人真正来关心第二遮的事，要互所有的同学者会当完全无后顾之忧，也努力打拼来做好的牧者来。教会来栽培，做一个健康的教会，甲健康的信徒，会当为了上帝你的国度，也做福音的导师，也做真理的勇士，也来打拼，来互上帝你欢喜。愿伫你面前安尼感谢祈祷，靠耶稣名来求，阿免。